大家好，今天我们讲一个非常常见的小问题啊，打呼噜。我们的打呼噜分为两种啊，第一种是比较平稳的，一直维持稳态的，另外一种呢是维持不稳的。这种第一种呢问题不大，如果是第二种的话呢，叫呼吸暂停综合征，也就是我们打呼噜打着打着，哎，不打了，开始憋气了，憋到怀疑你会不会闷死到这儿啊？那么这种呢叫呼吸暂停综合征。如果是第一种的话还好，如果是第二种的话，强烈建议大家去医院做一下睡眠检测，看看有没有什么问题。一般情况下呢，我们打呼噜几个原因呢，首先第一，鼻腔有炎症的，比如我们有的人鼻中隔弯曲啦，鼻甲大啦，过敏性鼻炎啦，鼻子不通气啦，各种问题，对吧？然后这样的话呢，我们气流通过的时候可能会出现这种震动的声音，这是第一个啊。第二个是什么呢？睡姿问题我们睡觉的时候如果平躺到床上，那么我们睡着以后，尤其是睡得比较沉以后，肌肉是放松的。放松了以后呢，我们的气道就变狭窄了，尤其是这个舌头可能会往后坠，堵着我们的气道，堵完以后呢，气道就变窄了，所以你会发现这种人呢，如果换一个姿势可能就好了，知道吧？所以睡姿也是很重要的。那第三呢，就是换一个舒服的枕头，枕头过高，枕头过低都会导致我们不舒服，所以挑一个合适的枕头很重要啊。然后是什么呢？减肥。我们体重如果太大，那你皮下脂肪多呀，对吧？然后它也会导致我们打呼噜的比例比较高。所以我们每一个人打呼噜的原因都不一样啊，要改的啊。最后呢，就是一些比如药物啦，或者说是喝酒啦，导致我们睡觉睡得过沉了以后呢，那么我们就容易出现这种肌肉过于放松打呼噜的状态。所以这是几个原因呢。然后还有一个原因是什么呢？就是年龄。你们发现小孩有的人也打呼噜，但是他人家打呼噜打得都轻，最多有点声音，但是到中年成年以后那就厉害了，震耳欲聋，影响别人睡觉。所以年龄也是个很重要的问题。然后是性别，男生打呼噜的比女生就高得多，对吧？这是和我们的性别激素这也都有关系吧。所以第一干嘛呢？我们鉴别一下打呼噜的类型。第二，找找你打呼噜的原因。如果说比较轻微，不影响生活，不影响休息，那么这样的话呢，可以不管。但是如果出现第二天，哎呀，浑身难受，昏昏欲睡，甚至于记忆力都下降，抓紧时间去治疗。我们医院呼吸科里边都有治疗方案，所以你们看你们当地的医院呼吸科去咨询一下，你说我打呼噜比较严重怎么办？他们都有招。所以正规治疗是很重要的啊。然后如果特别胖了呢，那减肥，别喝酒，尤其是别喝太多酒。少量饮酒危害不大，那不是少量饮酒有好处啊，是少量饮酒危害不大，所以尽量别喝酒。然后白天呢别太累，如果运动的太狠了，对吧？那么这样的话也会导致我们特别累。所以运动会导致两个结果：兴奋过度，晚上睡不着和睡得太沉。所以什么事都别过分就好了。